大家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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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午安。抱歉，在情绪控管没有做好。那不过总是大家就觉得，对，同仁大家都这么努力。各位媒体的好朋友们，大家午安。好，今天看起来好像比较清爽一点。好，那今天出席记者，谢谢大家好，还是能够持续来关心我们的健康。那今天出席记者会，除了陈指挥官之外，还有我们专家咨询委员会的召集人，好，那个张少书张教授，还有我们前总部处长以及庄小。提问，首先想要请教一下，就是有关于我们双重国籍的问题，就是之前因为中心有曾经被问到说，就是如果其实有双重国籍的护照，